呢，因为外形甜美加上自然不做作的个性，受到不少粉丝喜爱，经常会在网上和大家分享日常生活的她。一日却突然上传了自己躺在病床的自拍照，只见照片中可以看到她穿着手术服，鼻子还贴着多块贴布，而她也透露自己是进行鼻中隔弯曲手术，并和粉丝们报平安，自己手术很顺利，甚至不需要留院观察，当天就顺利出院，可以回家休养，要大家不用太担心。而她的康复速度非常惊人，甚至刚动完手术后，她就能够自己走到恢复室，让她不禁开玩笑的直呼自己真的好荒谬。Bye.